我一个人不敢走，所以让他在前面走，我害怕。我听到下面的水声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文熙，这里是贵州的龙里县。因为干旱导致当地的饮水困难，所以村里人就自发的组织进入这个未知的山洞里面去寻找水源。现在他们在里面还做了一个水池，前几天呢拉了一个发电机过来，用那个高压的水泵，想从这个山洞里面把水抽上来，然后放到山下面去，但是没有成功。于是呢，他们就找到我，想让我试一下水泵，看看能不能把这个水搞上来。因为不知道洞里面具体的情况，也不知道洞有多深，我们没有专用的设备去测量，所以我今天就带了一套小的水泵过来试一下。等一下我们就进洞去看一看吧。我今天来勘测一下现场情况，看看究竟能不能装。估计很高，这个垂直高度。这下面有点冷，电筒打开。看不点路。哦，从那个洞下去，那洞没多大。走。Oh fuck！ 我一个人不敢走，所以让他在前面走，我害怕。我听到下面的水声了。哇，这个条件是艰苦。这个水小。你们那水源是流水吗？流水。要人钓啊，有绳子啊。有绳子。你敢下去没有？一个人敢啊！我下去的话，这个绳子要放下去。你慢一点，你先下的话，你慢一点，我等下递工具给你。注意啊，慢点。我把这个绳子放下来，我放到下面去。好，慢一点，慢点啊。对。是。深处来一个。主要是看不到脚下是什么情况，下面还有好10几米深。听到水流声，我听到声音水，但是水量应该不大，我估计你们用不了2寸的水泵。啊？水量不大，听着。这个东西要不要先放下来？你人先下到底吧。先下到底哈。啊。他们也来了吧？来了。那人多一点，好操作。从那边下的吗？这边下不去吗？那边下不去，只有从这里下。这边太深了，下面好像有水呢。这里就是跟那个下面那个水源那里是通的。哦。你拿那个地给我。哦，这个东西这么重啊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哎，你的全部飞机啊？哦。不是分开的吗？全部装在一起了。你从哪里上嘛？哦，喊我让开啊，都。你放从哪边？他从哪？过来，他从哪边？他别把设备丢下来摔烂去了，用不了，摔坏了没关系，就是怕用不了，白跑一趟。这股水挺好的，山泉水，正宗的山泉。对，正宗山泉。越往下面越大那个水。其实你可以在这个位置就做引水，装1寸的，把接到下面去。这下面还有到水潭还有多高？那等一下你看一下，我们码个4带。到这里已经只有2米了。那个石头那里。那这个小了吗？这个水？这个用1寸的就可以了。用1寸的？我这才1寸的就可以用。那就在这里试试了。但是管要牵下去。我先等下去再看一下先吧，不急。先看一下嘛。那里用水泥做了一个水坝，这个水塘大概有3、4个立方的水量。想从山洞里面取水还是真的困难，我也佩服他们，特别厉害。
现在是拿了木板下来，要在这里搭个桥，要不然等下不好走过去。我们要把水柱洞走到下面去，可能高度不够。这个水潭的补水只有1寸的补水，用不了更大的水柱洞，只能用这种小的。经过2个小时的忙碌，现在水柱洞装好了。因为我在安装调试，所以没有录制视频，没有过程。现在这个水锤洞的进水高度只有不到4米，因为山洞里面环境太特殊了，这个水管都放不直，绕来绕去的。现在终于算是调试好了，我们等一下去看一下吧。这个压力最大能达到0.5个兆帕多一点点，估计水能够上去。这回我们从下面往上面爬，就看得出来有好高了。这才爬了一半，还高得很。哦，这下面水放大点给他。里面头小嘛，我尽量也。这儿就上去，这边。哇，从下面爬上来，快到洞口了。现在水上去了，我们上去看一下。出水管，哎呀，好高！筷子头那么大，水上来只有筷子那么大。它上来这个高度应该得有55米左右，那个压力表在50多。水虽然上来了，但是水量太小了，因为他们是有很多人用这个水，这点水量肯定是不够的，所以今天算是失败了。